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收到的一些古钱币，然后我们来看一看啊，这次又收到的哪些品种。首先这第一个，它是一个红光通宝，它是明朝灭亡后南明红光政权啊铸造的一种铜钱，但是铸造的也是比较精美的一种古钱币。红光通宝如果是美品，支口一笔一画，边道没有磕碰铸缺，像这种普通版的中央版的在收藏市场上面至少都是100左右，如果是极美品相的，秀色漂亮，支口一流啊，基本上价格会到120到150、这个红光通宝是80块钱从朋友那里挑过来的。然后来看一看，这是四个崇祯通宝，这几个崇祯通宝都没有清理，都是背心的这种版本，可以看得出来啊，上面都还有错痕，直边应该是没有流通过，罐装原味的没怎么清理啊，基本上就是这种状态。像这种崇祯背心啊，这种如果是品相还比较漂亮的话，基本上价格在30-50一个。像这四个啊，我从朋友那里收过来的价格是30一个，因为直边状态很好，虽然说没有清理，但是简单的把它处理一下应该就很漂亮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看啊，这是两个大全50新莽时期的非常有代表性的钱币，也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品种。这两个大全50都是罐装蓝锈的，非常漂亮啊。右手边这一个1点钟位置有一个很轻微的磕，但是整个锈色质口状态都还是很不错的。像这两个大全50，我从市场收过来的价格是50一个。然后再来看一看啊，这是四个金代的镇龙元宝，这四个镇龙元宝也是罐装绿锈的，这个是带一点蓝锈，原汁原味的，也是没怎么清理，但是支口状态啊，看得出来都还是非常漂亮。像这种边道没有磕碰铸缺，支口清晰，钱币非常漂亮，像这种镇龙元宝在收藏市场上面至少是30-40一个。我挑钱币的标准基本上就是支口非常好，然后边道没有磕碰铸缺，前体平整，看上去还比较漂亮。最后我们来看一看啊，这是三个半两，收藏半两我们一定要对他们铸造的年代要有一个很准确的把握，主要就是从他们的铸造风格、字体等等去综合判断。前面两个啊，应该能看出来这是一种六铢半两，然后这个个头很大，看字体可以看得出来，像这个它就是一个标准的战国时期铸造的半两，我们叫战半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尺寸是 31.9， 再来看一下它的重量 7.25 克，这个是将近5克，这个也是5克多。像这种六铢半两，如果是5克多的话，在收藏市场上面像这种好品基本上都会到50到100，然后这种战半的话价值要高一些，像这种超过7克的，支口非常漂亮，锈色也非常不错的啊，这种半两在收藏市场上面基本上都会到300-400一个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华峰，每天为大家介绍钱币价格行情，感谢大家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